我们的女主小美高考落榜了，但不想让家人失望，于是撒谎说考上了心仪的大学。深深父母一高兴，非要来看看她的学校，她只好提前来到了大学门口，假装自己就是这里的学生。结果等二位老人来了，竟提出想要和老师见一面，她只能继续撒谎，说老师比较忙，只是象征性的在大学门口前留个合影。父母并没有发现哪里不对，不过临走之前，两位老人送给房东一个大果篮，感谢这段时间对孩子小美的照顾。可谁也没想到，房东把小美考上大学的喜讯告诉了住在公寓的每一个人，刚好租住在这里的志源也在这所大学就读，听到房东的消息专门跑来和小美打招呼。志源介绍自己比他高一个年级，于是约他一起去学校。小美为了谎言不被识破，只好默默地跟在志源后面，假装自己就是这里的大一新生。在路上，志源指向旁边的文化馆大楼，说上面有个校刊编辑部，自己在里面当记者，热心邀请小美随时过来玩。小美听了自然不敢回应，两人互留了手机号。分开后，小美回到了自己的学校，交了复读一年的学费。刚开始，小美每天学习到深夜，累了就看看和父母的合影，时刻提醒自己要加倍努力。但很快，她收到了志远的邀请，让她来编辑部玩一趟。等她到了这里，大家都以为她是大一新生，在一起对她照顾有加，请她吃披萨，送她社团服装。小美真实地感受到了大学生活如此美好。有了第一次的接触，小美好像真的以为自己成了大学生，抛弃了繁重的学业，于是每天出入校刊编辑部，和这帮学姐混在一起，穿着打扮也变得随性自由，学习自然一落千丈。很快在一年之后的高考中，小美再次落榜。就在自己万念俱灰的时候，她通过大学生联谊会认识了一个富二代在浩。小美的神仙颜值和温文尔雅的性格，让这个富二代不由自主地频繁示好。小美非常喜欢被人捧在手心的感觉，于是选择忘记真实身份和在浩走到一起。很快，小美到了是否继续复读的节骨眼，在浩告诉小美自己要去美国留学一年，他想邀请小美一起去，到时候随便上一个美国野鸡大学，等在浩毕业两人就回来结婚。刚好站在十字路口为难的小美听到这个消息欣然答应。临走前，小美回到老家和父母告别，谎称自己被学校选中要出国留学一年。父亲看上去瘦了很多，当时他也没有多想，一心只想着离开这里出国深造。本来打算到了美国他就把真实情况告诉在浩，眼看着自己的命运会就此改变，没想到就在候机的时候，在浩接到了母亲的电话。喂，儿子，那个小美的身份是假的，我问了整个学校根本就没有她这个人。这下完了 BBQ 了。最终在浩选择自己坐飞机去了美国，小美则拖着行李走出机场。如果说这是撒谎带来的报应，那接下来的事情将是毁灭性的打击。小美的父亲癌症晚期去世了，她连夜打车回到县城，在父亲灵前抱头痛哭。第二天整理遗物时发现，父亲为了给她凑齐去美国的学费欠下了多笔债务，她只好把父亲的裁缝店转卖。可一打听才知道，再低的价格也没有人愿意接手，因为这里的机器只有父亲会用，小美只好丢下聋哑的母亲给邻居照看，自己出去找工作挣钱偿还债务。因为没有学历，她只能干兼职，早上去快餐店里做早餐，上午去便利店做收银，下午再去餐厅当服务员，晚上则去停车场当迎宾员，一天下来只能休息三个小时。可即便如此，全部收入加起来也是微乎其微，她只能把希望寄托在招聘网站，只要一有时间就不停地刷新。这天，一条不限学历的招聘信息吸引了小美的眼光，就连她自己也没有想到，正是这份工作竟然能改变她的一生。这份工作五险一金，还管吃管住，但就是不能请假，她想都没想就同意了。刚开始，小美觉得这里不仅待遇好，环境也很棒，同事也相处融洽，尤其是老板的女儿安娜和她年龄相仿，非常聊得来，经常当朋友相处，动不动就送她奢侈包包，还有限量款腕表，这让小美产生了一种即使考不上大学照样可以功成名就的错觉。但现实很快打破了她的想象。这天她接到电话
说母亲生病了，着急想回家。可想而知，经理肯定不批，因为这是入职时说得清清楚楚的规矩。小美非常不爽，但也没有办法，只好托付邻居先帮忙照看。刚从经理办公室出来，安娜找到小美说，这几天又冷又闷，想飞去国外做个水疗，让小美给她订一张去巴黎的机票。接着安娜打电话给大学同学，约着一起去，还在电话里一直抱怨自己的不幸，生活在这么无聊的家里。这些话每一句都在刺痛小美的神经，她似乎开始明白，财富和自由压根就不属于自己。她拿着护照找到安娜，好心提醒她护照还有一个月过期。没想到安娜把护照推到地上，让她去换个证就行了。看着小美弯身去捡，安娜非常不解地说，这个事儿你完全可以直接去办，为什么还来这里磨叽？难道还要我教你怎么做吗？听到这话，小美这才知道，安娜不仅仅是朋友，她还是一个娇生惯养的富二代。贫富阶级的落差，安娜翻书一样的嘴脸，小美动了离开这里的念头。晚上她拿走了收银台所有的零钱，包括抽屉里安娜的护照和学历证明，冒着大雪的天气赶上最后一班汽车回到妈妈身边，变回了无忧无虑的孩子。妈妈起床去给她做饭，她把电话打给了学姐志媛，两人约着一起吃饭。志媛了解到她正在找工作，告诉小美说美术学院正在招聘老师，推荐她去试试。小美回家在家编辑简历的时候再次停了下来，因为她没有学历。这时她突然想起安娜的学历和护照，于是去翻找垃圾桶。第二天，小美换上和安娜一样的衣服，伪造成李安娜的身份去面试，结果可想而知，国际双学位的安娜顺利被录用。小美十分珍惜这来之不易的机会，她加倍努力的工作，通过她耐心辅导的学员都拿到了不错的成绩。这天她接到电话，有一个学生竟然考上了耶鲁大学。小美的内心无比复杂，自己怎么努力都考不上的大学居然被自己的学生考上了，同时她也开始担心自己的身份被拆穿。果然怕什么就来什么，校长介绍给她认识一名李老师，说也是耶鲁大学的高材生，和安娜是校友。小美担心身份被识破，撒谎说很忙赶紧离开了，但她其实没有走，而是藏在门后偷听他们的聊天。原来李老师也没有见过安娜，小美这才算安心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小美勤奋上进，已经成了名副其实的教授。眼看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，老教授介绍了一个年轻有为的男孩给她认识，名叫志勋，属于白手起家的成功人士，有钱也很有社会地位。郎才女貌的两个人很快走到一起，经过初步的相识，两人便打算步入婚姻殿堂。在举行婚礼之前，小美把妈妈送到了养老院，因为老人痴呆的症状越来越严重，加上妈妈聋哑的问题不符合自己现在海归的身份，不能让妈妈出席自己的婚礼，小美便花钱雇人假扮在国外生活的父母。志勋见到两位老人知书达理，非常满意这门亲事，很快两人就喜结连理。婚后志勋立志要往政坛发展，开始筹备给学生捐款，打造优质的社会形象。因为受助的学生是聋哑女孩，本来就会手语的小美主动上前耐心地帮助女孩大胆面对镜头，这一幕被大批媒体捕捉到，小美帮助老公赚足了面子，眼看仕途生活都越来越好。直到这天，小美在电梯里遇到了真正的安娜，她害怕极了，把恐惧和不安都写在了脸上，可她越是这样，对方就越是好奇。果然安娜认出了她，就是之前给自己打工的小美。安娜问她，现在是在电梯里当服务员吗？小美不敢回应。安娜开始上下打量，惊讶地发现她全身名牌，看小美不想说话，也就没有多问。也正是这次两人的相遇，导致接下来的日子，小美每天都过得提心吊胆，回家不敢再坐电梯，而是步行爬到23楼，而且每天陪着老公出席各种社交场面，也表现得心不在焉。她最害怕自己的身份被拆穿，可她怕什么就来什么。这天下班在停车场，小美再次遇到安娜，安娜大声地和她打招呼，小美当作没有听见。安娜嘲笑地问她是不是中了什么彩票，小美只能默默地看着安娜嘲讽地走掉。随后她打电话给之前的同事，了解到之前的公司破产了，安娜也和美国的老公离婚，
现在回来准备长期居住，而且因为赌博欠了很多钱。小美回到家和老公商量要搬家，老公感觉莫名其妙，不明白为什么要突然搬家，看得出他是真的急糊涂了。接下来的好多天，小美都没有再碰到安娜，虽然她不敢放松警惕，但这不代表就能平安无事。很快这天下班回来，小美照常爬了回家，好不容易爬上来，安娜拿着一个信封等在门外。她告诉小美自己知道了一切真相，安娜找人查了小美，这些年小美用安娜的国际学位和护照当上教授，嫁入豪门，一切背后的行为安娜全部掌握。她要挟小美准备30亿死了了这件事儿，要不然她就去曝光，小美会身败名裂，而她的老公也会因此跌下政坛。小美跪下央求安娜高抬贵手，但根本无济于事。安娜表示在规定期限内必须见到30亿，否则她绝对不可能罢手。本来被这个事情搞到头疼的小美，突然她接到了保安电话，说志勋喝多酒在车里睡着了，让她去接一下。等到小美去到楼下，发现车里并不是只有自己老公，副驾上还有一个女人。小美关上车门，拨打了报警电话，举报志勋醉酒驾车。她现在是真的累了。然而更糟糕的是，小美的前男友在浩突然回国，机缘巧合下和志远在一起工作。在浩听说小美近几年混得风生水起，很难相信对方是怎么做到的，于是在浩把当年和小美分手的真实原因一五一十地告诉了志远。志远听到小美其实不是大学生，甚至高中都没有毕业的时候，身为记者的他要看到实锤，所以并没有相信在浩的话，而是走访了当年的邻居，还有一起租住过的房东，甚至小美当年的高中老师。随着深入的调查取证，所有的证据都证明了小美的信息都是假的，包括名字、家庭、学历，这让志远细思极恐。他决定要把这个事情一查到底，然后通过媒体的力量公之于众。几天后，小美费尽心力地筹到了1亿，打算用这笔钱打发安娜，没想到对方把钱扔到地上，威胁她要把真相告诉她的富豪老公。第二天停车场里，小美开车撞向安娜，本想把安娜吓住，没想到安娜根本不躲，料定她不敢撞，反而又被嘲讽，怎么了，有贼心没贼胆是吧。小美崩溃了，为了息事宁人，她开始被迫营业，用老公在社会上的地位开始募集资金，很快就填满了后备箱。而好朋友志远这边在调查小美身份的时候，发现她的老公为了竞选市长也有着更多不可告人的秘密，只有小美还被蒙在鼓里。不过这天晚上，小美也真切地感受到，原来志勋是一个很八嘎的家伙，就因为司机迟到了几分钟，他竟然痛打跟了他8年的老人。这就跟那些台上无限风光的政客一样，私底下道貌岸然。志勋为了成为市长候选人，他必须得到更多民意，于是开始筹办慈善基金会，他安排小美牵头去做。看清了他真实面目的小美这才意识到，原来自己就是一枚棋子，现在骑虎难下。志勋坦白地说，为了给大众看到自己的地位和财富，他要给老婆安排司机，然后再给家里请4个保姆，自己也安排随身助理。通过这样一番运作，他的人气值效果非常明显，不过依然排在第2名。为了压制超过自己的第1名，志勋打上了对手儿子的主意。他告诉助手，只要稍微用点手段就能找到对方的弱点。此时的小美出去要被人威胁，在家里要面对心狠手辣的老公，她被压抑得无法呼吸，躺在家里一刻都不想动。这时保姆来找小美请假，说孩子明天要做手术。这一幕像极了当初的自己，刚参加工作时妈妈生病，她想要请假，经理不但不批，还一顿劈头盖脸的辱骂，说她作为打工妹没有资格请假。现在虽然小美功成名就，但依然被压制得无法呼吸。看到保姆低声下气的样子，她像是找到了发泄通道。我凭什么连你的事都要迁就？我为什么连这种事都要操心？近乎崩溃的小美第一次意识到自己选了安娜的路，也许真的走错了。而真正安娜这边，妈妈发现她卖掉房子炒股赔了30亿，揪着头发质问她为什么这样做。安娜说很快就会补上这30亿，但一天天过去，安娜没有挣到一分钱。晚上她要
手机搜索自己的名字，发现网页推送的就是小美的照片，人生的落差令她十分的不爽。一气之下，安娜把电话打给了小美的老公志勋，殊不知正是这通电话把她推向了深渊。志勋接到电话后立即做出了反应，两天后安娜被发现死在了自己的车里。警方认定是因为股票动荡婚姻破裂而自杀，但只有小美知道安娜绝对不可能是自杀的。此时市长大选的日子即将到来，志勋找到小美，让她辞去学院的工作，帮她一起做事业。小美不听，依然每天出现在教室。这天有学生找到小美，听说她辞职了，小美这才知道志勋已经帮她办理了离职。至此，小美每天开始面对各种媒体，以市长候选人夫人的名义，明面上做着社会公益活动，实际上小美暗地里开始拉拢离开志勋的老司机，调查他的黑幕，并找人拿到他这几年公司的税务资料，开始了和丈夫的明争暗斗。最主要，她觉得安娜的死和志勋脱不了关系，自己的手里没点猛料，保管也会被害死。因为安娜突然自杀，记者志远也察觉到了异常。经过一番调查，他发现小美改名安娜后接连考上名校的真实原因并非自身努力，而是找人代笔写的毕业论文。此时到了市长大选的关键阶段，媒体突然爆出市长热门人选志勋之前有过婚姻，还有一个患有自闭症的儿子，目前在美国。但这个消息对于大众来说不痛不痒，拥有两次婚姻已经不是新鲜事了。志勋稍微用点公关手段，又和没事人一样出现在公众视野。不过这个事情还未平息，新闻头条马上又爆出志勋妻子安娜找人代写论文考上国际名校。这样一来，连续的负面消息志勋有些吃不消，马上找来公关团队。经过一晚上的处理，结果代笔事件被定义成误会，只是校友之间的一次合作。志勋通过自己强大的人脉再次平息了风波。秘书告诉小美，只要最近先不要面对媒体就没有事了。小美真切地感受到她越来越看不透自己的老公，就连这种颠倒黑白的事情也可以做得如此轻松。志勋立马转换嘴脸，毫不留情地威胁小美，如果再因为她影响大选，绝对不会放过她。小美此时感受到志勋似乎已经知道了她不是安娜，只是一直没有说出来。那现在既然已经挑明，小美最想知道的就是安娜的死是否和老公有关。那个疯女人竟然不怕死的想搞我，嗝屁了，活该。虽然小美被安娜勒索，可她一直顶着亏欠而活，在内心深处30亿根本无法消除她的不安。人已逝去，小美的灵魂也随着安娜离开，她选择了与自己和解。结果没过两天，志勋的秘书就核查到小美曾受贿27亿，这笔钱本来是要给安娜的，现在却成了烫手的山芋。志勋马上联系秘密小组，以妻子有精神病为由，准备把她送到没有人知道的地方。就在制定这个雪藏计划的时候，小美已经带着自己和志勋的秘密敲开了好朋友志远的家门。志远查看了小美给的 U 盘，里面有志勋谋杀前妻甚至杀害安娜的证据，以及小美受贿的名单。这里面的每一条证据都能让志勋彻底完蛋，但考虑到审核通不过的问题，两人商量只能等到大选结束，趁大家放松警惕的时候发布最妥当。交代好一切后，小美赶到养老院看望了母亲，妈妈已经不认识她。回来的路上，她告诉司机，如果自己有什么不测，让她照顾好妈妈。很快到了大选的最后阶段，志勋拉完最后一波选票，小美电话响起，是养老院打来的，告诉她老人快不行了，现在一直在找小美。此时大选结果公布，志勋以微弱的选票优势当选新任社长。在万人拥簇下，志勋将小美拥入怀中，感谢妻子在背后的付出和支持。接着志勋告诉媒体，由于每天忙着大选没有时间陪陪儿子，明天第一件事就是和妻子飞去美国找儿子。会议结束，等到众人散去，小美告诉志勋妈妈病危，要赶去养老院，男人让她再等一下，先去美国要紧，然后打电话让秘书去养老院照顾老人。听到这里，小美看到老公的绝情，彻底死心。她给志远发去短信，说明天他们上了飞机，立即发布真相新闻。第二天凌晨，在所有媒体的注视下，志勋搀扶着妻子
踏上了飞往美国的行程。飞机起飞之前，小美接到母亲去世的电话，她忍着悲痛到达旧金山。落地之后，志轩办理租车手续，他以办保险为由拿走了小美的护照，然而在公路上一言不发。小美看了看时间，估计国内新闻已经爆出，可一翻看信息，志远说新闻发布的时候突然被高层阻拦，自己也被控制了起来。小美非常崩溃。就在两人到达目的地之前，志轩告诉小美，其实他的私生子在第一次被爆出的时候就已经转移到了澳洲。小美听出了他不是来接儿子的，那么把车开到这荒郊野外肯定没好事儿。他要求马上停车，志勋并没有停下，而是告诉小美，他这次来美国其实是为了让小美在这边好好休息的，说白了就是终身监禁。小美立马有了逃跑的念头，她看了看志勋没有系安全带，还是等待机会。就在车子躲避一条路时，小美马上拉起手刹，导致车子方向失控，撞向路边的水泥柱子。没有系安全带的志勋被卡在座位和方向盘之间不能动弹，小美从他身上搜出护照准备马上逃离。就在此时，志远发来信息，新闻发布的所有可能都被高层彻底堵死了。小美意识到，虽然志勋人在异国他乡，依然可以遮天蔽日，如果放他回去那就是放火归山。小美索性一不做二不休，从包里掏出了打火机，点燃自己的包包扔进车里，他要用自己的方法彻底结束了志勋的罪恶。而此时志远打开窗户，冒着生命危险站在被囚禁的房间窗外，在引发众人关注的情况下终于把新闻爆了出来。这下整个事件终于大白于天下，先上任市长死于国外的消息迅速传开，再加上他所有的罪行被媒体公布，志勋的葬礼上除了自闭症的儿子和年迈的父亲，没有一个人前来吊唁，因为谁也不想再与他产生关联。故事的最后，以揭露真相为信念的记者志远工作岗位得到提升，这也恰恰说明了人即使贫穷也应该通过努力不断进取，一步一个脚印的稳步前行。而故事的主人公小美喜欢说谎，喜欢生活在虚荣无度的世界里，虽然用谎言获得了很多，但她失去了最珍贵的友情、亲情和爱情。当点燃汽车的那一刻，她无助、后悔、放声痛哭，恐惧吞噬了她的灵魂。最终小美隐姓埋名在异国他乡的木屋里孤独终老。所以啊，虚假的人生注定不会有好结果的。